在众多的区块链项目中，有一个特别耀眼的新星，那就是 Pi Network，于2019年3月14日正式推出。虽然只出来2年时间，但可以肯定是筹划时间远远超过2年。在分析当前区块链利弊的前提下，综合各种因素，扬长避短，一经推出火爆全球，仅仅2年时间就收获了1500万家的活跃矿工，节点10万个。为什么一个当前看不到任何收益的区块链项目，却有上千万追随？值得每一个人好好思考，特别是从来没接触过区块链的人，不要被时代拖住走，积极拥抱时代，紧随脚步，就像20年前积极参与互联网一样。很多区块链资深人士照样看不懂派，觉得获取比特币、以太坊需要高昂成本才达到今天的价值。面对一个不能用传统区块链思维、比特币思维、炒作概念思维去看待的 Pi Network， 当前主流币无应用场景，只能在交易所炒作价格，别无去处。派的总量不在于币的恒定数量，而是在于恒定多少人。这种模式已经完胜比特币，也是在区块链领域中空前绝后的设计，所以要相信的力量。下面对 Pi Network 接下来的发展做一个大致预测，仅供参考。测试钱包肯定一步步来，好比一个高速公路，上路的不知道出入口，不知道转弯的。估计钱包测试的长达2个月时间。考虑到从来没有接触过数字钱包的派友太多，如果没保存好私钥和助记词，相当于钱包丢失。这么久的努力化为乌有，你说重不重要？在操作前，最好多看影片教学，因为操作失误没保存好私钥，再问别人怎么办，这本身就是愚蠢之极。接下来就是大面积 KYC， 根据项目方上次的通告，前20万个 KYC 账户采用护照认证，合作的机构是英国 Yoti。项目方为每个账户付出的认证费用大致是3到5美金，乘以20万也是笔不小的开销。别说护照，世界上还有很多人连银行卡都没有，要开发出一种低成本甚至免费，适合所有国家和地区的派友都能 KYC 的方案是多么的不容易。光中国区就有上百万没有护照的派矿工，如何保证每个真实账户都能认证通过，是场很大的考验。相信项目方有能力开发出方案，比如用除护照以外的证件、身份证、驾驶证，再配合视频认证，比如扫描脸部时眨眼睛、摇头、读2个词语等等，估计也是2个月时间完成。接下来就是开通10万或者更多的账户义务，这是非常关键的一步，好处非常多。首先，大量义务的开展会促使拍币成为事实上的货币，进一步提高共识。再次就是让很多停止挖矿的账户回归，让他们知道拍就是可购物的实实在在现金。只要掌握密钥，无论在世界各地随时携带，成为真正的全球通用数字资产，谁也不能掠夺，除非你自己透露密钥给别人。当频繁义务开展2个月之后，会形成一个全球共识价格，为上交易所价格达成90%以上参考。比如义务价格是100美金，那么在交易所的价格差不到那里去。对派矿工增长数量的预测，从2019年3月到2019年11月底，长达8个月时间，矿工增长到100万。随着破1000万的用户基数，现在不超出半个月就能增长100万。接下来大概率就是10天增长100万，速度越来越快。4月份增长200万毋庸置疑，5月份也许能增长220万，甚至更多，以此类推。不排除大量账户义务后的带动作用，单日矿工增长10万以上，加上长期不点闪电的回归的账户，上主往前保守估计不低于5000万矿工。如果大量商家涌入，用户破1个亿不是难事。拍币映射到钱包，大量交易所看中这几千万上亿的用户交易量，会抢着上线拍币。随着质押和大量应用上线，基础币越来越稀缺，价格水涨船高。参考当年挖比特币、以太坊，到时回头看，你今天在挖拍，不就是在开印钞机？